说你这铅球扔一米的，你还绑我呢？你就画一个怎么了？我求你了还不行吗？让我画画也行啊，那你得回答我两个问题。第一，我是怎么穿越来的？第二，我是怎么又回去的？你如实回答我就放了你啊。你要是敢骗我，你就在这给我饿着。不就五个小时吗？我也不是受不了。什么五个小时啊？我可知道你的死穴都。哎，哎，我没有什么死穴啊，你要干什么？哎，别动我脚！啊，我给你急了，我加把加我咬你了。服了，服了还不行吗？哎，巧克力魔法巧克力，吃了就变身，要小五小时。那其他魔法巧克力在哪儿？